他说我踢不准，但是这个不行啊，腿断了。我经常会看到有一些电影里面泰拳训练的过程当中会对着大树进行训练，你们会怎么做？大树没用，他是想教树有香蕉对，是很久年前的，这很久年前没有沙袋，以前你知道吗？100年前、200年前没有沙袋，是练踢想教树，这是大树没用，腿断没用，但是教练教我是踢大树，他要手把固定，他要我踢准一点，要踢目标一个地方，对，显示这个是大树，我练是目标在这里，所以我踢目标准点，踢一个地方，练空出脚，他说我踢不准，但是这个不行啊，腿断了，练了，สวัสดีครับ刚刚我教你们练的空出脚是我空出脚是要踢目标是一个地方准，要踢准一点，踢不准是没用，对手不疼，但是我练的我踢不准的腿断了，要踢一个地方，OK 这样子的，拜拜。